今天来和大家分享一道年夜菜鸟巢鸡蛋的做法。先把胡萝卜擦丝，加一点盐拌匀，腌制10分钟。把肥瘦相间的肉放绞肉机里搅碎，在肉馅里放葱末、料酒、生抽、蚝油、食用油、淀粉，搅拌均匀之后放入胡萝卜丝，再次拌匀。把肉馅先团成一个圆球，在中间戳一个洞，依次摆在盘子里，再打2个鸡蛋，加盐打散，把蛋液倒入鸟巢中，再放一些胡萝卜和黄瓜片点缀。蒸锅上气儿，水开大约蒸15分钟，再做一个调汁，在锅里放上清水、生抽、蚝油、水淀粉，熬至粘稠，淋在蒸好的肉丸鸡蛋上，在上面放一个小红椒，撒上葱花，鸟巢鸡蛋就做好了。这样蒸着吃更健康。